揭幕战巴林这地儿对于哈斯来说是块福地，就拿两位车手来说，马格努森参加过七次巴林大奖赛，还在2018年拿了个第五，而米克在巴林赢得了2020年 F2 车手总冠军，他的 F1 首秀也是在这里。有这么多 buff 加持，斯泰纳没理由不相信哈斯会在这里拿多多的分。第一届练习赛，哈斯实际上还是在继续着季前测试，两台赛车搭载重油出场，尽量跑更多的圈数回来。因此，米克和马格努森俩人分列倒数第三和倒数第二。那倒数第一是谁呢？是点火系统出了问题，只跑了两个出场圈没有成绩的博塔斯。所以哈斯的成绩实际上就是倒数第一。啊，这下可好，最早备战2022年的网红队伍成绩最差。哎呦，你哈斯什么的都想咸鱼翻身，没这个实力知道吧？但好在一练结束以后，哈斯收集到了足够多的数据，二练可以恢复正常的节奏了，排位赛模拟也可以正常跑了。这次米克排在第八，马格努森第十，哎，这要是排位赛的成绩就好了。周六斯泰纳在围场遇见的第一个人是瓦塞尔，当时他还在阿罗，英语老师立刻给瓦塞尔送去了友好的问候，他说瓦塞尔就是个法兰西大傻逼，因为他怀疑瓦塞尔在跟踪自己。当然男人之间互骂傻逼无非只有两种情况，两个人的关系要么非常差要么非常好。瓦塞尔算是除了比诺托之外斯泰纳最好的朋友了，因为192021连着三年阿罗和哈斯都在积分榜上挨着，下一年的批房也是挨着的，也就是说2022年是他们连续第三年当邻居。你们有没有发现斯泰纳要好的朋友都是要么少言寡语要么儒雅随和型的，而且英语都有很浓厚的口音，可能这就是斯泰纳和他们交朋友的原因吧，性格互补。第三届练习赛一开始进行的还比较顺利，但随着时间的推移，马格努森赛车的液压系统开始往外漏油，而且越来越严重。虽然他最终取得第七，米克第十四，但修是来不及了，肯定赶不上排位赛了。于是哈斯只能让马格努森硬着头皮去跑排位赛，尽可能用最少的圈数闯进 Q2 和 Q3， 然后在两个飞行圈之间以及两节排位赛之间争分夺秒的给液压系统重新加油。这一加的是液压油而不是燃料，所以要复杂许多。然而就在这抢时间的关键时刻，马格努森却一直被赛会叫去给赛车撑住，英语老师的霉运到底什么时候才是个头啊？不过好在两位车手都轻松进入了 Q2， 在 Q2 里马格努森继续在液压系统故障的情况下坐着飞行圈，结果您猜怎么着，14个月没开过 F1 的马格努森让哈斯在2019年摩纳哥站之后再次闯入 Q3。可惜的是米克的飞行圈有一两个小失误，最后只取得第12被淘汰。不过以马格努森的成绩来看，以后有的是米克进 Q3 的机会。可是漏油的问题依然还在，而且 Q3 只有12分钟，比 Q2 少3分钟，比 Q1 少6分钟，这就意味着到了 Q3 就没有中途进站加油的时间了，马格努森只能做一个飞行圈。善良的斯泰纳决定让马格努森尽可能晚的出战，因为万一马格努森的车开不了了引发黄旗，那么他身后所有人的飞行圈都会被毁掉。英语老师他真的我哭死，尽管哈斯把能做的都做了，但维斯塔潘、佩雷兹和加斯利还是在马格努森身后出战的。随着漏油问题越来越严重，马格努森也越来越害怕，因为一旦高速行驶时液压油漏到赛车后轮上，赛车失控是必然的，所以马格努森可能没有发挥出全力。但尽管如此，马格努森还是拿到了第七。猜猜马格努森跑到第七花了多少圈？12圈，只比米克多一圈。再看看 Q2 被淘汰的剩下四个人，奥康和周冠宇也跑了12圈，阿尔本13圈，诺里斯14圈。马格努森这真是鸭子啄了牛屁股，属实牛逼。对于正赛，斯泰纳还是有自己的顾虑的，比如虽然哈斯的长距离还不错，但这一切都是建立在能完赛的基础上的，长距离圈速再好跑个20几圈就退赛了也白扯。巴林站正赛之前，哈斯最长也就一口气跑过18圈，而正赛需要跑57圈。所有人都很紧张，因为这是垫底了一整年之后的第一场比赛，到了该拿出成绩的时候了。上一年每站比赛开始之前，技师们都在嘻嘻哈哈，可今年的车库非常安静，安静到斯泰纳不得不亲自出来做赛前动员。啊，我知道你们为啥紧张，因为我们今年的车太他妈炸裂了，相信自己，相信赛车，一切都会变好，没准能上个领奖台呢。这话说出来斯泰纳自己都不信，但动员效果居然还不错，毕竟斯泰纳是凭借一张嘴要到了法拉利的零部件，要到了吉恩哈斯的赞助，还管 FA 要来了哈斯参赛执照的男人。吉恩哈斯和 FIA 都能哄过去，还哄不了车队的技师吗？
比赛开始之后，马格努森连续超过博塔斯和佩雷兹来到第五，米克也一度来到了第十，但因为以前揭幕战种种倒霉的经历太过刻骨铭心，比如2019年澳大利亚战，所以斯泰纳根本乐观不起来，转头就对身边的赛道总工程师小松李雄说，哪有这种好事啊，你看着吧，马上就要出幺蛾子了。果然米克被奥康 pit 了，掉到了第13，马格努森也跑不过佩雷兹和拉塞尔，回到了第7。他在第14圈末和第34圈末进站，完成了一个 3.6 秒和一个 3.8 秒的换胎，然后在第47圈出安全车时进站三停 3.5 秒，但是米克没有进，此时他在第10位，哈斯双车处于积分区。但形势越是一片大好的时候，斯泰纳就越紧张，毕竟自己身上的倒霉 debuff 还在，而这些 debuff 好像都被米克给摊上了。比赛重启后，搭载旧软胎的米克连续被角田、阿隆索和周冠宇扒掉，但米克用自己的倒霉换来了马格努森的一路畅通。维萨潘在第54圈因为燃油系统故障退赛，两圈之后佩雷兹也退赛了，一下子给马格努森抬到了第5。垫底了一整年之后，突然面对如此的成绩，斯泰纳除了紧张还是紧张，甚至他那贼能叭叭的小嘴也变得语无伦次了，脑子也不清晰了。比赛还剩一圈的时候，斯泰纳激动地问小松李雄，还有多少圈？就一圈了，孔诺巴卡，你这不是明知故问吗？是的，哈斯距离揭幕战第5完赛只有一圈的距离。 P5 guys, come on. Only 4 more to go. Yeah, Kev, sorry it wasn't the podium we spoke about. 第5，去年哈斯是唯一一直没有拿分的车队，而今年揭幕战哈斯就拿了10分。十分呀，斯泰纳激动的半夜两点都没睡着，手机里全是祝贺他的消息，就连经常绷着一副驴脸的基恩哈斯都很开心。基恩哈斯制定了一个5年计划，就是说每5年就来总结一下哈斯车队的运营情况，然后他再决定要不要继续注资。2020年正好是第一个5年结束，基恩哈斯没有因为疫情而卖掉车队，即便21年全年垫底也没让基恩哈斯有退出的想法，这全来源于他对斯泰纳的信任。对于斯泰纳来说，这场第5比年终在车队积分榜上排第5的感觉爽多了。年终排在第5是一个日积月累的过程，而揭幕战的第5是经历过2年只拿了3分之后的卷土重来，东山再起。毕竟逆袭的故事永远是最爽的。斯泰纳说，这甚至是他在哈斯的最佳时刻，其次就是2016年的澳大利亚战了，因为当时太多人不看好哈斯这支高度依赖法拉利的小车队。然而格罗斯让的第6堵住了所有人的嘴，马格努森的第5也打了一堆人的脸。但最让斯泰纳有成就感的是2021年立下的承诺他做到了，这无疑又把斯泰纳在哈斯的威严提高了一个巨大的台阶，有了斯泰纳啥事都不怕，差不多就是这种感觉。但哈斯车队还不能庆祝，因为他们必须马上打包飞往下一站背靠背的沙特，车队规模太小，腾不出人手来像法拉利那样庆祝，或许这就是小车队的苦衷吧。在巴黎拿了十分以后，斯泰纳感觉世界都变得美好了。以前斯泰纳赛后接受的采访都是啊，斯泰纳先生，又是一个令人失望的周末呀，请问您现在感觉如何呢？能有啥感受？能他妈有啥感受？这个问题真是莎士比亚他侄子真他妈傻逼。可是呢，为了应付记者，斯泰纳不能口吐芬芳，只能说啊 ，You know， 现在车队遇到了一些困难，但我相信，巴拉巴拉巴拉。而现在记者问的都是他对于沙特站的展望。马格努森也开始开斯泰纳的玩笑了，在一次采访中他被问到重返哈斯的心情如何，他说，斯泰纳把我开除了之后，我的职业生涯本来一片光明，在伊姆萨系列赛里拿过一次杆位和一场胜利，正当我享受这一切的时候，斯泰纳的一个电话把我的好日子全给毁了。回看马格努森这一路啊，挨最狠的骂，摔最硬气的门，拿了一堆积分然后被开除，最后又在车队危难之际解决了车队的燃眉之急。他和斯泰纳不能说是泛泛之交吧，至少也算得上是老夫老妻了。而且现在斯泰纳再也不害怕接吉恩哈斯的电话了，上一年斯泰纳看到来电显示是吉恩哈斯，那简直心都凉了一截。他跟吉恩哈斯说过的唯一一个好消息就是哈斯拿了第17和18名，而不是19和20名。但现在斯泰纳已经敢秒接吉恩哈斯的电话了，俩人还包上了他们有史以来最长的电话轴，才拿了10分。就这样，真要拿了个领奖台，说不定吉恩哈斯马上就搬过来和斯泰纳同居了啊！什么霸道总裁爱上我。周五，也门胡塞武装的一颗导弹袭击了赛道10英里外的一个油库，而这个油库还是 F1 的主要赞助商和阿斯顿马丁车队的冠名赞助商沙特阿美石油的，这连自己的钱都保护不好，还咋当 F1 的金主啊？
斯泰纳感觉自己就像战地记者一样，车队里所有人都坐立不安，最好的情况就是沙特站取消，然后大家马上飞走。除了疫情的影响之外，上一次被取消的比赛是2011年的巴林站，当时阿拉伯之春蔓延到了巴林，国王哈马德担心极端抗议者借着 F1 的影响力偷袭大奖赛，所以宣布取消了比赛。在场外气氛已经燃爆了的情况下，马格努森和米克两个人的运气相比巴林站发生了反转，好像哈斯每次只能保住一台车。一练马格努森又遇到了 ER 系统的问题，只跑了两个出场圈没有成绩，而米克跑了22圈。二练还是 ER 系统，马格努森只跑了13圈就回P房了，甚至没正经飞哪怕一圈，再次位列倒数第一，而米克则跑了27圈。除此之外，马泽平的话题死灰复燃了。3月9号，马泽平父子被欧洲理事会制裁了，因为乌拉尔钾肥的母公司乌拉尔联合化学公司 48% 的股份都在老马泽平手里，而乌拉尔联合化学公司为俄罗斯政府提供了大量的经济支持。欧洲理事会认为乌拉尔联合化学公司必须要对克里米亚和乌克兰负责，而小马泽平呢，作为老马泽平用超能力塞到哈斯车队里的人也脱不开干系。也就是在同一天，小马泽平创立了 We Compete as One，给那些因为政治原因而被迫结束职业生涯的运动员们提供经济支持、心理咨询、法律援助、职业规划等方面的帮助。最近的几个礼拜，马泽平也是歇斯底里的想办法重回 F1， 斯泰纳对此没啥好说的，毕竟现在车好了，谁有功夫管他呀？而且斯泰纳和基恩哈斯已经决定了不再对马泽平事件发表任何评论。有记者曝光了马泽平家族要求哈斯退钱的信件，但斯泰纳还是一贯的态度，哈斯已经和马泽平一丁点关系也没有了，退钱啊，无可奉告。英语老师唯一不满的地方就是欧洲理事会制裁马泽平父子的那则声明上用的是一般现在时而不是过去时，但哈斯明明早在3月5号就甩掉了一切俄罗斯元素，可见斯泰纳是多么不想再见到马泽平了。好消息啊，沙特站可以正常举办。坏消息，米克在 Q2 发生了一次严重的事故，就到达了现场，把米克带到了赛道医疗中心，然后把他转移到了吉达当地的医院做检查。周五周六这两天，斯泰纳承受了太多，先是马格努森的赛车稳定性问题，然后马泽平的话题又死灰复燃，之后又被导弹袭击，最后米克把车撞了个稀烂。而按照哈斯只能保住一辆车的传统，在米克的事故之后，第一次跑吉达赛道的马格努森成功闯入 Q3， 并且最终取得第十，又有希望拿分了。可这次米克的事故太严重了，与其去修车，还不如造一台新的出来，技师们也得熬大夜，所以斯泰纳立刻决定只留马格努森一台赛车参加正赛。而他做出决定的时候，距离事故发生还不到半个小时，医院那边甚至还没传来任何关于米克的消息。斯泰纳这么做的原因也很简单，就是一个字儿，太他妈穷了。即使技师们通宵修好了车，这跟哈斯战略性放弃2021年是一个道理，这或许就是小车队的心酸。正赛马格努森采用了非常规战术，硬胎起步跑长距离堵安全车，只有汉密尔顿和霍肯伯格用了相同的战术。可就像瓦塞尔说的那样，车队成绩不好，有时候是因为机械故障，有时候是因为引擎，有时候则是因为拉提菲。第16圈，拉提菲早早带出了安全车，马格努森的计划泡汤了。不过他倒是趁着第38圈虚拟安全车出动，维修区入口关闭之前进站换了个 4.7 秒的胎，出站之后排在第12。但汉密尔顿和霍肯伯格就没这么幸运了，等到虚拟安全车结束，维修区入口重新开放之后，他们才进站，马格努森得以来到第9，拿下两分。而如果这是个实体安全车的话，马格努森的位置可能更靠前，两分不多但足够用了。马格努森拿下的12分足以让哈斯保持在车队积分榜前5，连续两站拿分，这对哈斯来说就是过年了呀。要知道他们上一次连续两站拿分还是2019年的西班牙和摩纳哥站。这场比赛的 DRS 争夺大战也是挺精彩的，但斯泰纳不想发表任何评论，就像他一点也不在乎2021年阿布扎比站的闹剧一样，金车银车不如自己的小破车，红牛法拉利也不如自己的拖拉机，勒克莱尔和维萨潘开的又不是哈斯，谁他妈在乎。是那句话，作为一个在拉力赛场上学英语的领队，除非你想挨打，否则不要劝斯泰纳文明用语。上一年斯泰纳的老婆总是对他们的两个女儿说啊，对你爸好点，毕竟哈斯又是倒数第一，如果他想哭那就帮他递下纸吧。但是现在斯泰纳回家之后唯一想干的事就是把门踹开，然后大喊哈哈哈，回来了，我们他妈拿了12分。当然他要是真这么做了的话，就要被老婆踹出家门露宿街头了。
澳大利亚这个地方总是充满了回忆。2016年哈斯在这里参加的第一场 F1 正式比赛就拿了第六。其实哈斯原本打算2015年就参赛的，不过最终他们还是决定再沉淀一年，因为2015年即使去了也拿不到啥好成绩。于是格罗斯让就在2015年的比利时站拿下了他在 F1 的最后一个领奖台。哈斯在2016年的另外一位正式车手是古铁雷斯，他在索伯待过两年，2014年一分没拿被炒鱿鱼后去了法拉利当测试车手，在2016年来到哈斯。这一年古铁雷斯一分没得，反倒是拿了5次第11，哈斯的29分全都是格罗斯让拿的，所以古铁雷斯只在哈斯待了一年就被马格努森换掉了。那一年澳大利亚站的第三节练习赛，哈斯就受到了围场同事的热烈欢迎，遇到了参加 F1 以来的第一场事故。马诺车队的哈扬托危险释放撞上了格罗斯让，撞坏了哈斯刚给格罗斯让换上的新底板，最后格罗斯让三连只排在第19。而那时候的排位赛还有个奇葩的规则，那就是大逃杀制度。Q1 开始的7分钟后每90秒淘汰一位车手，目的是鼓励车手多刷圈提高成绩，增加排位赛的精彩程度。但没想到实际情况是毒圈开始缩小后，赛道上大部分时间一辆赛车都没有，90秒的时间太紧张，慢车太慢索性摆烂，快车很快直接躺平，根本卷不起来。倒计时结束后，所有车手都在皮房里，完全没有了之前赛车一辆辆冲过终点线刷新成绩的冲击感，起到了完全相反的效果。两台地心车马诺首先被淘汰，然后就是古铁雷斯和格罗斯让，他们只能第19和20发车。正赛科维亚特还没开到发车格上车就坏了，把哈斯两兄弟送到了第18和19。斯泰纳直言科维亚特是他最喜欢的俄罗斯人。古铁雷斯开局不利，引擎出现故障掉到队尾，但在部分赛车一停之后，格罗斯让和古铁雷斯来到了第14和16，然后哈斯就感受到了 F1 的惊险和残酷。阿隆索撞到古铁雷斯之后，以300公里每小时的速度腾空而起，在表演了飞龙在天 2.0 之后砸到了护墙上，他的麦凯伦赛车变成了一坨废铁，但好在头哥只是肋骨骨裂并无大碍，休息了一场比赛之后就火速回归了。这场事故引发的红旗也给了没进站的格罗斯让免费进站换台的机会。在第22圈 Kimi 退赛以后，格罗斯让来到了第8，而他的保胎工作也做得非常好，用一停最终翻到了第6。而在他前面完赛的都是谁呢？罗斯伯格、汉密尔顿、维特尔、里卡多和马萨。四舍五入，我哈斯也是围场第4大车队了。这一天是斯泰纳的57岁生日，让我们祝英语老师生日快乐。斯泰纳的生日蛋糕是马格努森端上来的，真就不怕马格努森 fucking smash the cake 到英语老师脸上吗？而且马格努森来到澳大利亚的时候还病了，一直犯恶心，斯泰纳好怕马格努森传染给自己。2022年的澳大利亚站还是哈斯车队的第125场大奖赛，所以斯泰纳在车迷见面会上也收到了很多祝福啊，正经的那种，好几千人一起给斯泰纳唱生日快乐歌那种。但不知道斯泰纳是真被马格努森传染了还是累着了，他也开始不舒服了。毕竟来到澳大利亚之前，斯泰纳先是从美国的家里飞到了吉恩哈斯那儿，又飞到了英国班伯里的哈斯工厂，最后才到墨尔本，加起来绕地球飞了1/4圈。而哈斯在练习赛的表现也不咋地，三次练习赛除了米克在三练拿到的第14之外，哈斯就没进过前15。排位赛带病上场的马格努森只在 Q1 排在第17被淘汰，而米克虽然进了 Q2 但只取得第15，哈斯赛季第一次无缘 Q3。排位赛之后，斯泰纳感觉好点了，于是就去找比诺托吃晚饭去了。结果明明只喝了点红酒，斯泰纳却觉得像喝了两斤假酒一样，更难受了，以至于英语老师第二天正赛的时候一直不在状态，马格努森和米克也找不到合适的调教，安全车更是打乱了他们的节奏，最终两台车13、14完赛。回家的路上，斯泰纳除了睡就是睡，到了机场之后，斯泰纳的司机花了5分钟才把他叫醒，而在洛杉矶转机的时候，机场的服务人员更是花了10分钟。回家之后，医生说斯泰纳这是病毒性感染，但好在当时是复活节假期，没有耽误工作。下一站是伊莫拉，那里也将举办2022赛季第一场冲刺赛，但这也意味着在伊莫拉只有一节练习赛，这对哈斯这种小车队来说可不是什么好事。斯泰纳说举办冲刺赛的三条赛道是哈斯最没把握的三条赛道，而根据以往的经验来看，越有希望的比赛就越容易出幺蛾子，那这次既然反着来了，提前打退堂鼓啊，所以来个领奖台不过分吧。